今天做个腊肉炒大田螺肉，先把腊肉放锅里炒一下，腊肉炒出油了，放点调料，然后倒入大螺丝，倒点蚝油、生抽，爆炒一下，加上一瓢水，再加一点水，炖个半个小时。今天炖的泥鳅都是满肚子仔，特别补。螺丝马上烧好了，每天农村人就吃这点东西，别的东西吃不起。烧好了，大螺丝炒腊肉。每天2个菜，搞杯小酒。